有很多病人有慢性的咳嗽，一治不能好，他原来不知道，其实问题在于胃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Dr. Rebecca。其实呢，胃酸倒流是一件大事，因为呢，4个人中有1个人是胃酸倒流的，而且问题越来越普遍。但是问题是，它不一定有这个典型的症状。当然，非常典型的症状就是火烧心。很多人知道火烧心事嘛，或者有倒流的情况，胃酸倒流，感觉到胃酸倒流，那是一个很典型。但是不典型的才是我们要注意的。所以以下有哪一些是不典型的，你们要注意看，这一些都是不典型的。第一个就是你觉得吞很困难呢，好像进食的时候有肚子痛的感觉，可能是哦。胸痛不舒服也可以是，或者呢，我发现到呢，口水变成不是一般哦，很黏，或者有泡沫，对不对？甚至呢，我们感觉到胸口呢有东西卡着，这也是可能是胃酸倒流的一些症状来的啊。当然，刚才所说的慢性咳嗽，如果没有好，请去check胃。还有呢，就是有些人有哮喘，有些有那些哮喘病的病人，晚间很容易哮喘 ，OK， 所以有哮喘者更可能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声音沙哑了。如果以下有这些症状，有任何一些症状而不能够得到医治的话，想想可能是胃酸倒流的一个非典型症状。所以以上这些问题我们都要清楚的知道，这样我们才能够避开，才能够对症下药。希望这个能够帮助到大家，也希望你们能够 share 给更多人，让他们也能够知道。有什么需要询问的，可以问我们线上的营养师，希望可以帮助你。好了，我是 Dr. Rebecca， 再见，拜拜。